钱定军，中国人要反抗，早就反抗了。你看一看南京，这些懦弱的中国人是不会反抗的。要不是留这些人为我们皇军种粮食，就杀光这些人也在所不惜。嘿。来这干嘛呀？我有个战友受了伤，我在给他找药，没想到歪打正着，看见了闺房的标记，我就找过来了。难得你还记得我爹那条铁鞭。武大哥，你在这等我一下，我过去看看。谁呀？你在这儿干嘛呢？你在这儿干嘛呢？我那个，你上这儿干什么来了？你别管我跑这儿来干嘛，你先告诉我你在这儿干嘛呢？还管起你爹来了？你逃跑的事儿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我逃跑？啊！我咋跑了？我咋跑了？哎，我跑了，我还来找你干啥？我就是要看看啊，你在这种地方干什么呢？我是你爹呀，还是你是我爹呀？你是不是管得太宽了？我就管。我娘没了才多久啊，你就熬不住了？你真要找，你给我找个正经人家的呀！你上这种地方，你给我找后妈呀你？姑娘，谁给你找后妈呀？你回去，这不是你来的地方，回去。我走，不走，不去。快回去。不回去就揍你啊！来来来，你走，你动手，你动手，我看你敢动手！哎，你这孩子，我大爷，屋里那只母老虎，它是谁呀？啊？您站在这儿，反正也是闲着，不然我给你要个姑娘。哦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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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忙你的啊！你说，顾坚到底是谁？你把他叫出来！我看看他哪路神仙！我找他去，我找他去！别！你在哪儿？我找他去！我得进去。找什么找？你听我话！别闹当家的！哎呀呀！哎呀，吴队长，兄弟，你，我听说了，你跟那个小鬼子那一仗，那真是惊天动地呀！你看我。
我还以为你牺牲了呢，哪想到你这命大福大呀！你到这儿来干什么呀？啊，我有点事儿，想找铁大当家的，这不正好碰上铁姑娘了。没想到在这又碰见您了。这都自家人，你敞开说，有啥事儿？哎，在这儿说，怕是不太合适。对，这地方是不合适。那这样，咱哥俩也好长时间没见了，咱找个酒楼喝一顿，我请客啊。好，事儿还没说清楚呢，干嘛去啊？你看你这孩子，这我跟武队长谈正事儿呢，你看这，你看不能耽误正事儿吧？不行，铁姑娘，铁姑娘，对不住。你也知道，我这事儿比较急，要不把铁大当家的借我说说话？走吧。你看，你这得谈正事儿。吴队长，走走走走，办正事儿，走走走走。大奎，咋的？喝水。哎，又咋了？你绑着我，我怎么喝呀？要不给我松开。慢点，烫。喝不喝？要是姜糖水就好。倒你一脸，我喝。哎，给我擦嘴。哎，擦擦。哎，躺下来了。怎么一个嘴巴都擦嘴？我给你说这。哎呀，大奎，又咋的？尿壶。什么玩意儿？你是不是傻呀？我撒尿，你咋这么麻烦了呢？你要是绑着，你比我还麻烦呢。哎哎哎，八路军不许虐待俘虏，往裤兜子尿啊！我没问题。大家都是住在一个屋的，要是有味儿，你可别怪我啊！哎，孺子可教也。你说我费这么大劲加入你们武工队，你们还怕我跑了？你们是不是傻？还是武忠义怕我？自己去啊！忠义有点怕我。你个王八蛋，最好逃跑。到时候老子杀了你，队长就怨不成我了。
我们最好是逃跑，那样俺就能给三虎哥报仇了。 有啥事儿啊？哈，别走，我们接到任务，需要你的配合。又啥事儿？警官吩咐。我们是小角司令官派来的，然后小角司令长需要你们的协助。哎，一定全力配合，全力配合。听到什么没有？ 把他们全干了，留一个活口完事儿。万一碰到一个不敢说的呢？老汉奸呢？他怕是肯定说呀。不行，我中意不在。万一老汉奸把咱们出卖了呢？这样，我进去探探虚实，顺便镇镇这个老汉奸。你回去。 ジェイさん、準備しましょう。私は城鎮の通訳です。私は天さんと知り合いですよ。はい。私今日は天さんにちょっと用があって、太君もいたと思いませんでした。よし、我は大日本帝国の者が。大日本帝国のためになるのは私の光栄です。 太君，何のご用でしょうかな。小泉司令官の命令で庶民と八郎仲を悪くする。知らないのか。ああ、いえ、知ってますよ。私も今日天さんにそのために来たのです。田东家，太君都来了，去弄点好吃的去。 去，中啊！几位太君，请稍等啊，俺马上去准备准备啊！太君，今天上你美味しいものを準備させました。はい。どうぞ、座ってください。お茶どうぞ。哎呀，这可咋弄啊？ 这边是八路军，这边是校规子，现在弄到一块儿了，这咋办呢？这咋办呢？哎呀，隔三差五就来一波人又吃又喝，那真的是当汉奸呀！俺纯粹是开酒楼啊！哎呀，你这不声不响的吓死俺呢你！鬼子干啥来了？ 他们说要扫荡了，老百姓又要遭殃了。就这些？就这些啊，让俺配合他们行动。哎。
看看他们呀，是来俺这儿打压计来了。现在知道鬼子不是好东西了吧？俺早就知道他们不是东西呀，压根儿就不是什么好东西。知道你还打俺去？他们手里有枪啊，他们手里有枪啊，就好比你们手里也有枪啊，在俺这儿住着、吃着、喝着，还有啥办法呀？呵，拿哪么跟鬼子比你？没有没有，俺也就是顺嘴这么一说。但告诉你啊，鬼子是欺负老百姓的，哪么八路军是保护老百姓的，当然不包括你这条汉奸啊。我々の城市には面白いところたくさんありますよ。怡红院、丽春楼、あと最も花姑娘、とても綺麗ですよ。僕は絶対功績をあげ。はい。劉俊、こんな貧しいところに来て実に苦労した。軍労すらだいぶ劣った。太君、今日は珍しくごちそうを食べに来たんですか？軍での飯は実にまずいよ。天さんは客数来ですからな。太君がいらっしゃったことを彼の光栄の至りでしたよ。はい。田东家，哎，你先弄盘花生米，弄瓶酒，我们先喝着呀。好，中啊，赖了啊，赖了。太君，请多坐。哎，哎，酒。弄点热的去啊！别愣着了，去啊！嗨，太君，さあ飲みましょう。太君，嗨，太君，太君，大日本航空のために。乾杯しましょう。兄弟，这回咱俩可得好好喝两杯啊！铁道当家的，哎，我是真有事要找你帮忙的。兄弟，有事咱们酒桌上说。兄弟，你一定帮我把这个关过去啊！这男人你都知道的，我那姑娘就是我祖宗。你这回帮我，我一定帮你啊！走走走走走。太君，もう一杯飲みましょう。干杯。太君，太君，嗯，城镇は今回徹底的に捜査するんだが、太君の方でどう結果をしたのか、ちょっと教えてくれませんかな。小泉司令官の命令、前回の騒動は成績良かったが、やっぱりたくさんの愚かな中国人が八六に協力してんだ。はい。今回は保安団に行かせて周囲10個の橋を捜査し、内通者は一切殺す。はい。太君、今回航空は部隊出さないのか？協力部隊は少し出すか。戦争でもないし、我が大日本王軍に出る必要があるか。ああ、残念ですね。儲ける機会はまだ保安団へですか。劉俊、どうやって儲けるの？奴らは物を意外しとつけみまくってます。一つ噛んだが、すぐにお金が来てます。それで結構儲けますよ。バカ。保安団の奴ら、
大日本王軍の名で自分の利益ばっかりが。そう、一旦戦ったら保安殿はいつも皇軍の後ろに隠して、毒ある時だけ前に出るんだよ。ああ太一、まあいいから、さあ、はい、再度あの大日本皇軍の無敵をお祈りして乾杯。乾杯乾杯乾杯。干一个。哎，这这你还用？兄弟，刚才你提这个事儿吧，真把我难住了，挺难办的。我就实话跟你说，这山上弟兄们平时也有磕磕碰碰的，我们也得找郎中啊。但是你知道，现在这个枪伤药，那是最珍贵的。是是，你要不急呢，没准我还真能给你弄来。你说你现在整这么急，这一时咋就没药了？你手下不是管着几口矿井吗？平时没人受伤啊，就算没枪伤药，你拿其他药顶上，总能派上些用场的。吴大哥，是不是？啊，铁道当家的，我兄弟这个伤是不能再拖了，他需要的药是盘尼西林。而且他伤口已经大面积感染了，必须找个大夫来处理。这事儿我也不能为难铁大当家的，你要是实在帮不了忙，我就想想别的办法。哎，别兄弟，你千万不要理解错了啊，我不是不愿帮忙，但你想一想，你们八路弄这个药都这么困难，何况我是个野路子呢，那不更难吗？啊，铁大当家的，我刚刚听铁姑娘这个意思，你还干着挖矿的买卖呢？啊，是，我有几口井，啊，那明面呢是合法生意，啊，矿税呢一个不差，那儿还有经理管着，但是都是帮里的弟兄们，我平时呢，也就十天半拉月去一次打理打理。但是附近的人都知道我是那儿的东家，但是不知道我有别的买卖。矿上有郎中，吴大哥，我带你去。你跟你带什么去啊？那矿上郎中那能治枪伤吗？只要是郎中咋不能治？有药都能治。你萨古拉萨古拉呀呀伊诺索拉瓦。太君，もう一杯を飲みましょう。乾杯。乾杯。哎，你有这王八蛋跟鬼子喝上了。哎，都别愣着了，警惕点，随时准备战斗。啊，飲み好きだ。我々今回は、明日この村を捜査するんだ。それから各村を一つずつ掴んで、一帰らなければ明日になって八六を捜査することにやるんだ。ああ、捜査で、あの、拷問でしょ？見ることがない。僕はいいよ。DJ の男は我らとは違うのか？太君、それは条件は大きいですから。そしてあの大東亜豪衛権の顔のためよ。だから僕らはちょっとだいぶ優しくしてます。あの大君はどう捜査してたのですか？小泉司令官の命令、30人、各村で内通者30人を処決するんだ。ああ、大丈夫。もし
在这里，那得得了，どうしましょう？囚人は全滅でなきゃ絶対にも完成できる。好好好好好好！哎呦，谢谢。兄弟啊，你要到矿上找郎中，你万一碰上小鬼子巡逻队怎么办？啊，你这个脑袋可真保不住了。再说了，这郎中也并不一定在矿区，你说你不白跑一趟吗？要我说，算了吧。铁大当家的，不瞒你说，这周镇我都找遍了，没有郎中肯帮忙啊。铁大当家的，咱都有兄弟，咱总不能眼睁睁的看着兄弟死吧？兄弟啊，我非常佩服你。有大姐义气，但是你说，哎呀，你说我明面吧，他也是个矿主啊。你说这要打打小鬼子黑枪，这都没事儿。但是你要说真刀真枪的跟矿上鬼子干起来，你说我是不是得考虑我弟兄们的生死啊？是不是？铁大当家的，我都理解。你能把矿上的情况告诉我，我已经很成你的情了。さあ大姐、もう一杯乾杯しましょう。さあ李俊、乾杯。大姐、いやいや、まあいい。大姐、どこ行きますか。ちょっと便所。あ、大姐、便所は玄関の左。左？左？左。ルチャレット。左？ルチャ。明日さ。这怎么去了这么久啊？啊！老棍儿，你说他不会出卖咱们吧？どこ？左。すいません。すいません。汉奇隆，啊！啊！拖走！好兄弟，你要真能理解老哥哥这个苦衷，我啥都不说了。兄弟，回头我给你画张图，因为你对画什么图？画什么图啊？画图有用吗？画得再好，没有向导，他进去那也是瞎眼耗子进了九曲巷，到时候人找不着，自己都出不来。武大哥，矿区我最熟了，我带你去。你带去什么呀？你万一出点事儿，我怎么向你死去的娘交代？哎，铁姑娘，铁大当家的说的对，去矿区太危险了，这不妥。哎，听见了吧？武队长都说危险，你去干什么？爹。你要真怕危险，你干嘛带着我当土匪啊？再说了，我跟武大哥去，我又不是捣乱去的。武大哥，矿区大，你摸不清状况的。你要是不带着我去的话，你肯定是白跑一趟。到时候只怕都到过年了，你还在矿区打转转呢。铁姑娘，别着急，铁大当家的，这是我们八路军的事儿啊。
我总不能带着铁姑娘去冒险啊。是，我都不怕，你担心啥？哎，武周易，你是不是干大事的人？你怎么婆婆妈妈的？我跟你说，再耽误下去，不说别的，你兄弟的伤受得了吗？妈，铁大当家的，你说说。你看我，他说不管用，我就要去。你回来！兄弟，看见了？我怎么说的？这就是我祖宗，活祖宗！你根本不听你话。不着急，不着急，慢慢说。来，不是兄弟，这样，啊，他不是想去吗？那就让他去，啊！我只有一个要求，你说，千万千万不要伤着他。铁大当家的也不用担心，我们又不是去打仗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铁大当家的，哎，我还有个事得拜托你。说，我在田家村的田有胜家还有几个兄弟，我去矿上找药的事儿，麻烦你告诉他们一声。大奎啊，鲁大奎，啊，你真行！你们没有警戒吗？就这么随随便便的让鬼子进来了？幸亏他喝多了，要是惊动了别人，打起来怎么办？谁没警戒啊？谁没警戒？你看看手里哪个手里边没枪？他突然间跑进来，谁知道？行，正好我心里有件事儿，还不是怎么定断呢。你把他干掉了，我省着琢磨了。啥事儿？我刚才听鬼子说，明天有几个鬼子带一小队伪军来这个村清查。清查啥？说是清查，其实就是杀人，抓30个青壮杀掉，形成震慑，进一步切断老百姓和你们八路军的联系。这鬼子也太王八蛋了！我正琢磨管不管这事儿。你有那么好心？嗯？陆大奎。我只针对武忠义，打鬼子，老子从来不含糊。可是咱们队长不在呀。武忠义不在，我来指挥。你指挥？凭啥听你的？好，那听你的，你来指挥。你能指挥吗？你能阻挡得住日军吗？别忘了，卢大奎，你只是个战斗员，你不是指挥员。这样，既然你们听我的，咱们选择一个有利的地形，给他来个突然袭击，打他个伏击，我觉得问题不大。哎，你不会打什么鬼主意吧？信不信由你啊，卢大奎，你不是一直想干掉我吗？正好这是个机会，你要看我耍什么花样，一枪毙了我不就完了吗？好，你说接下来咋闹？去把老汉奸家的这几个鬼子先干掉。宝贵儿，栓老，走。就是个棒槌。都藏好了啊。放心吧。你们咋出来了？小鬼子上屋来了，让他们知道了，这咋弄啊？没事，鬼子都走了。走了。
真走了？老汉奸，怎么的？舍不得是吧？打个板供起来。哎呀，俺不是那个意思。跟他说吧，俺现在见了小鬼子也恨得慌，可是，哎，可俺有啥办法嘞？俺现在啊是王八钻灶台，憋气又上火，遇上你们呢，也算是俺的造化。这废话不问。太君呐，有啥事儿啊？天嫂，我们接到任务，需要你的配合。娘，别怂，别怂，糟蹋东西，娘。这都是肉啊！这是鸡呀！当国娘都没有吃这么好。糟蹋粮食，糟蹋东西，要遭累皮嘞。糟蹋粮食，糟蹋粮食，遭累皮，遭累皮。明儿啊，妹啊，别损，别损。还没到送饭点儿，你怎么就过来了？大娘想求你个事儿。啥事儿？你不是逮了一个叫小四川的吗？他是俺地方放的一个亲戚，他不是八路。俺想请你啊帮个忙，能不能把他给放了？大娘，这事我也做不了主，您就别为难我了。你说，孩子大老远的来看我，让你们给抓起来了。我怎么给那亲戚交代呀？再说了，咱这里待了那么多人，少我一个两个的也不知道。大娘，我，你就是我干娘，你就是我第二个亲娘。可别这么说，就你我也是积德呀，你今天给你赶一走。娘，我永远叫你大恩大德。回去好好孝敬你娘，太平了，再来看我这老婆子。娘，那我就走了。快走吧，再走晚了就来不及了，快点儿，快走啊！老子还不相信，老子一直都能背诗嘞。这账
要打，但是不能在田家村打。我们要提防鬼子吃了亏，回来报复田家村的百姓。哎，吕秀文，你这么看问题，倒是有那么一点点像咱们队长了。我是正规军校毕业的，武忠义那种野路子能跟我比？